你把它蘸酱再多烧油，姜，姜还有蒜的，要蒜的放在。这些呢是最后放的，就是芹菜和香菜还有葱花。然后我是有放这个辣黄豆酱的，放酱油，放一点料酒，蚝油，盐，放盐，一点就可以了。白糖。整块红豆子淋下去，然后最后加这个水，挖下去，挖下去了呀，应该是白色的，对吧？然后盖上，不盖，煮汤，煮完了我汤。芹菜下去吧，哎，好香呀、啊！牛吧。